牵动着两个家庭、两个社会脉络。对同性伴侣来讲，因必须面临的状况，搁比一般的人更加复杂。像嘉敏甲乔婷，两个人为相爱到组成家庭，到决定要生养囡仔，唔但爱面临来自信仰的难题，更加遭遇着来自双方的家庭层层的压力。但是最后，囡仔出世了，小小的生命彻底融化长辈的心房。到底因是用什么款的方式，甲父母至亲来沟通？长辈佫是安怎用智慧来甲因包容呢？来看因一路行来的过程。新的呢，他之前都是头会先下来。公园里，这个八罐八家四家一直咧看出流浪的好奇宝宝是布丁，一岁2个月大。徛伫边仔这两个人低头摸这位看起来温柔稳重的是嘉敏，热情开朗看囡仔呢笑眯眯的是乔婷，因是一家伙仔。小布丁生长伫这个样貌真特别的家庭，这两个人拢是伊上亲爱的妈妈。生小孩这件事情，我也是觉得，其实我是不敢。但是只要乔婷说她要，我就觉得那我们一定做得到。嘉敏是一位泌尿科医师，若是乔婷伊是社会运动的环境律师。两个对于交往到决定要生家生养囡仔，已经联手行过4冬。安怎顾囡仔呢？因两个人的配合度是100%。加油！除了性别相像，两个人就甲一般夫妻无差别，爱囡仔心嘛真坚定。2014年，因找男同志判离关键，但是乔婷特别做妈妈的一刻，却遭遇来自父母上大的阻碍。一旦怀孕了之后，我跟女生在一起，我们要组一个家庭这件事情，她就不可能再瞒住任何人。是在这件事情上，妈妈意见特别多。她一开始非常不能接受，她要我去把布丁拿掉。他就觉得小孩可能会不快乐，就感觉我们这家庭不是很正常。乔婷是来自台南庄海查囡仔，爸母是劳工阶级的，当时要组家庭生囡仔，对因来讲是无可能。但是疼惜囡仔的心，互因渐渐释怀，去了解囡仔。嘉敏是来自虔诚的基督教家庭，对于发现家己是同志，心内天人交战，拢无停过。爸母的反对，嘛互伊无法度接受，是小布丁的出现，才化解阿公的心火。他说很抱歉，这么多年来他没有支持我，我想他应该可能知道，对。然后他之后会，那信很长，意思就是他之后会把乔婷当他的媳妇，把布丁当他的孙子这样，而且我觉得他做到了，在这1年多来，我觉得他做的让我非常感动。我们祭祖是回爸爸的老家嘛，那个烈日，忽然间爸爸就叫嘉敏跟我过去，然后跟我的二伯就说：“你听，这嘉敏，这二伯。”他就李贝，好，然后再介绍到伯母哈，哎，记啊，这嘉敏，然后嘉敏这阿姆，然后我觉得他们就用这种乡下人的智慧，在那个3合院里面，把这件事情解决了，他就成为我们家的一份子。跟阿公一起吃早餐就规矩很多，阿公就说坐好，不可以，老一辈都这样，然后他就会做好，就是其实有用。真侪人支持同志家庭，敢会当互囡仔正常成长的环境。相亲是同志，囡仔敢会遭受异样眼光。其实同志家庭的小孩，他们一般就是对于不同的事物的这个了解更多，因为我们是有备而来，所以我们其实很小就会跟布丁给他很多的亲密的教养。社会现实他很快就要面对，对，那我们家长想要的就是说，当他面对社会现实，如果他真的受伤了，那我们永远告诉他，你回到家里。你讲得很好，妈妈对不对？在同志婚姻走向合法化的关键时刻，乔婷甲嘉敏带布丁勇敢面对镜头，只希望台湾社会能听到同志族群长期以来痛苦甲心声。如果不是上帝摆了这根刺在我的身上，我永远不会知道同性恋这么的痛苦。我很谢谢上帝给我这个机会，让我知道
身为同性恋，而且存在一个基督徒家庭，我觉得我有我的使命感。我知道你们很爱我，我相信我长大之后，你们也会知道我是一样的这么爱你们。爸爸妈妈不要担心，我们一家非常的幸福，我们会常常带布丁回去看你们。一路行来，真过真侪苦，但是所流落来是幸福的目屎。这家伙啊，三个人甲咱讲家，其实有真侪样貌，无同的家庭组合，无同的人生选择，只要做着善意甲爱，人人拢有机会圆满美好。